钻进菲尼克打野，我是布布恰恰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来介绍的是新的英雄马加，已经在正式伺服器上市了。这只英雄究竟该不该买？他的能力值真的是太诚实了，我从来没看过官方这么诚实的展露出一只角色能力值。我们来看他的能力值，生存能力一半，太诚实了，伤害极低，太诚实了，还有技能效果，没有什么特色，上手难易度算是很简单。这只新的英雄，如果你被艾瑞的大绝招定住，你的无敌是没办法立刻释放的哦。好吧，那我先来讲一下为什么这只新英雄非常不值得买。首先，它的定位有点像法坦，然后它也可以是先手开战。可是呢，我觉得这只新英雄的技能设计有一点点问题。作为一只传说对决的新英雄，它没有晕眩的技能，它有一点点的吸血技能。它的减速效果又不是特别突出，又只有 40%， 除非你再加上一个它被动的血质的效果，还有它的一技能真的是太糟糕了，究竟有多么的糟糕？深渊冲击，我来放一次给你看，来哟，深渊冲击，这个施法的速度真的是太慢了，你减别人 40% 的速度，我看你那个缓个一两秒，就是把自己定住一两秒，施法速度真的太慢，每次在释放这招技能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你的角色好像完全定住，你送了对方至少 0.3 秒以上的一个定位的技能，你只减了别人 40%， 每次在会战的时候，你都会觉得角色超级卡，而且一技能冷却时间还不算长，一技能和二技能是他一个主要输出的技能来源，还有再来就是这个二技能看似很强，可是释放的距离真的太短了，你这个的距离完全放不到法师，也放不到射手，你只能放近战的战士或刺客，但是你要接近对方刺客的时候，你可能就已经被拉得不要不要。我在对战中，我打过瑟斐斯，我打过夜叉，虽然前两等、三等我都非常好打，可是假如我没有带瞬移的话，对方打野来，我几乎都是100%被抓掉的。但是你会说，布布恰恰没有错，马加有个大绝招是无敌的效果。好，你的无敌效果是无敌两秒，可是你不管再怎么点高技能，你的 CD 时间就是24秒。你想要用大绝招去塔杀没有问题，塔杀完结束之后，你就会直接被控在塔下被杀掉了。然后呢，你的大绝招在会战之中你又不能随便开，你虽然是个法坦，但是你的血量、你的体质真的超级低的，你想用大绝招几乎都是拿来逃跑、逃跑再逃跑，你拿来开战的几率100%，就是你们打出了巨大的优势，然后你过去补刀。体验式武器很多人玩过马加，给他的最佳评价就是现在的伤害真的是太低了。如果你有在注意马加上市的官方的粉丝团下面的留言，很多人玩过体验式武器，对于这只新英雄的评价真的非常差。如果你还没买过艾瑞的话，我建议你艾瑞一等可以配合队友入侵野区，大绝招又可以带掉一个射手或是法师，而且呢又比较漂亮一点。马加虽然也是很漂亮，他真的除了辣以外，我真的想不出这只英雄有什么特性。除了他的一技能、二技能配合冰杖会觉得很烦以外，他只要还没出冰杖，我真的觉得这只英雄在场上完全没有什么威胁性。你可能用一技能喷到对面的井，对面的井一个翻滚就翻走，那个一技能的速度真的太慢了。而且就算你喷到了对面的井，对面只要开一枪去吸血，血马上又吸回来了。所以我觉得这只新英雄真的是生不逢时，如果再多出几个版本提早出的话，或许是一只神角。可以看到现在新出的英雄他都有晕眩，而且晕眩都不用像马加一样放一技能之后自己竟然还要停留 0.35 秒在那边。你看我放个一技能要缓他，结果停下来反而会被他缓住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这只英雄我之前还看过一个最好笑的评价，有一次我在体验伺服器玩了马加这只新英雄，玩了之后有个人跟我说，布布恰恰可以请你不要玩女版的凡人吗？他的定位竟然是女版的凡人，你看我的技能几乎都是拿来逃跑，好，逃到塔下把对方的艾瑞也调了过来，对面熟练队的不足，我要追上他，对面的艾瑞丢了一个狮子，不但可以减速，然后又可以增加自己的移动速度，我丢了一个一技能，我要缓对面 40%， 我自己还会被定住，真的超级悲观的这只新英雄。所以如果你还没有买这只新英雄，真的非常恭喜你，他所有的能力值
绝对会在未来上修，不过绝对不是现在。我可以跟各位保证，这只猩猩熊在上市之后，虽然它听起来很完美，它有缓速、无敌、吸血，还有什么？就这样。现在我觉得在传说对决的猩猩熊里面，你会缓速真的是没有什么了不起的事情，因为几乎所有的猩猩熊都会晕眩，晕眩比缓速重要太多了。你可以看超人为什么不管再怎么削弱他的伤害，永远都可以一直出一直出一直出，因为他可以控场，他伤害又高，又是打血量伤害。这一只马甲玩过非常多的版本，我完全输出一进去就被融化了。然后如果你说好，我完全输出，我就用一技能远距离一直丢一直丢，我觉得你可以玩拉兹会比较好，你的打击感会比较好。这一次英雄就是跟别人一直撸一直撸一直撸，然后他的撸的技能又没有设计的非常好，一技能设计太差，二技能距离真的太短，伤害又很低。大绝招无敌两秒冲进去哦，我变成一个快乐的金子，冲了进去之后呢，你差不多就要被蒸发到回温泉塔了，好吧。这只英雄，造型上设计是蛮帅的，它这个感觉是一个吸血鬼的效果，然后很像是东京食尸鬼的感觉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东京食尸鬼？好吧，那我再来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右上角资讯栏位有个投票的选项，请问马加跟艾瑞同时开大绝招会有什么效果？你可以在右上角投票。第一票当然就是哈哈，绑不住我，我是无敌的。第二个你会被绑住，第三个同时被绑住，然后两边不会受到伤害，大绝招两边空消，你觉得是哪一个？可以在右上角投票让我知道。我已经很久没有抱怨过新角色，因为每次新角色一上市都是强的不要不要的，但是这只新英雄上市，我可以跟你保证他是史上最弱的新英雄，真的太夸张了这只英雄。好吧，接着我们就拖着地上的一滩血，我是东京食尸鬼。东京食尸鬼我觉得也是一部非常特别的漫画，里面的人物在后期画到我完全看不清楚是谁，然后每次战斗都超华丽，但是我永远不知道两个人究竟是谁跟谁打谁打谁。你有看到东京食尸鬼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东京食尸鬼好像在新的一季有改名叫东京餐种，应该是餐种没有错，我应该没有念错吧，虽然我一直口误，但是这个漫画的部分我绝对不会口误。对面的警过来，随便开了一枪，我就喷了800多滴。我想要一技能深渊冲击，冲他的永远都冲不到。好吧，你看我的伤害，我刚刚已经喷了一个二技能过去喷对面的艾瑞，结果一格血完全都没扣，伤害真的超低的。我的伤害究竟在哪里？好，艾瑞开大绝不用碰他就对了。二技能伤害也超低，一技能伤害也超低，速度又超慢。还会送给自己一个0.3秒的原地不动。这只猩猩熊，如果你刚好看到这支影片，千万千万千万不要买它，真的是太悲观的猩猩熊了。你要打中路，闪电侠、莉莉安是更好的选择。你要打凯撒路，更多的猩猩熊。虽然1、2、3级可能会稍微压输马甲一点，因为它技能真的超讨厌。可是你只要会懂得回避，懂得应对他，你只要懂得避开他的那个距离的效果，完全上四级后，你只要去会战，至少到差不多11级，你的任何一只英雄的效果都比他强。所以呢，他会战能力超级弱，就是在那边撸来撸去而已，蛮可惜的一只新英雄，难得设计的这么帅，可是却好像没有半点用处。好吧，今天是星期五，你看到这部影片的时候，不论是在凌晨、早上，或是晚上呢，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按下喜欢与订阅专辑非你可以打的布布恰恰，拜托你，45万有你有我，好啦，虽然才刚刚40万，不过真的非常感谢各位，没有你们是没有今天的我，非常感谢各位。他是蛮适合吃红 buff， 而底上红红的一滩跟我红色的圈圈简直超配的。好吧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回到中路继续的去推线。我那时候跟莫托斯对线的时候，前期哈哈，莫托斯被我压了吧。到大后期，莫托斯出了一个魔防装备之后，完全跳上来，完全不理我，就是沿路全地图追着我跑。我真的有一点刺心欸。对面的战士，然后打野，他出了一个仙灵吊坠，我的伤害在他们面前完全就是都打不到，因为现在的新英雄移动速度太快了，我的技能要追上他真的太慢。你要用二技能去追上他，
顶多就是打到一两个，而且伤害真的超低的。我觉得我最难过的事情就是我想要用一二技能去洗兵，我把一二技能全丢了之后，那时候还玩输出的哦，全丢之后竟然一波兵都还洗不掉。来，我来洗个一波兵，一二技能全丢，连个小兵都打不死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新角色蛮难得的，两套技能全丢，竟然一波兵都清不掉，推线又慢，伤害又低，我来喽，就是一个剪尾刀的角色。所以你只要能看到同队的马甲能够打出超高的击杀，哦，各位，那个人剪头一定剪得超级凶的。好吧，这个时候我们靠了队友的刀锋宝贝杀了对手不要不要的。特尔安纳斯又出了一个新造型哦，在越南伺服器还是泰国伺服器已经抢先上市了，而且这个造型我觉得蛮帅，到时候再跟大家介绍一下。好吧，那我们就直接，你看我的一技能完全命中普雷塔，只打一小格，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快逃哦！这个时候至少我们可以吃个凯撒安慰一下自己。哦，蝙蝠侠在附近，蛮可惜的新英雄，难得长得这么帅。我很喜欢他背部两个翅膀，听说他跟卢米亚有仇，说不定未来我也可以选卢米亚在中路法师跟马加来个大和解。你看，我完全就是无敌的。对面的艾瑞开了大绝招冲怪，这就是我前面问的问题。对面的艾瑞跟你同时开大绝招，你会变成鬼，然后他就会定住你，两个就会非常尴尬，完全没办法伤害对面。好吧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来看一下，欸，我觉得是有机会可以推进去的。你想要玩伤害很高的法师，拉兹、莉莉安、闪电侠是你更好的选择，而且闪电侠、莉莉安跑线都跑超快。我这只英雄跑线真的超慢，他走路速度超慢，而且假如你用大绝招赶路的话，你到中路的时候，你会有机会遇到对面的打野直接被抓掉。我试过了超多场，每次只要有马甲，就算你们再怎么赢，再怎么只要拖到大后期，这只英雄存在感真的超低，要坦没有坦克坦，要伤害又没有法师伤害，完全就是跟前面的数值介绍的一样，他就是一个中规中矩，说不定对我字都讲到歪掉了，我真的非常后悔买了这只新英雄。不过为了测试给大家看，马甲究竟值不值得买，我跟各位 100% 的肯定，在他加强之前完全不值得。我希望他一技能能够加强到就是放了他角色就能够前进，有点像以前的塔拉，还记得以前塔拉的转转转那一招吗？可能要比较资深的玩家才知道，以前的塔拉放旋转的那一招的时候呢，它是不能够移动的，在后来的几个版本之下呢，它才能边转边移动，希望能够改成这样。还有它的伤害或是血量的体质至少要再调高一点点吧，不然这种伤害真的完全不能见人。我连打一个辅助爱丽丝，我的一技能命中它，结果才扣一小格，就这么一小格。如果你刚刚有看到的话，老实说，我真的对这只新英雄的平衡非常失望。要不是我的队友超级强，不然我真的不知道这一场究竟该怎么赢。而且我刚刚，你看我有凯撒之力，我有已经有凯撒之力的加成了，打艾瑞还是没有伤害。今天星期五，恭喜各位，再撑过一天又要放假了。好吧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来，欸，完全没有人要理我，我的伤害超低，没人。对，我的闹钟已经响了，这时候已经要睡觉喽。蝙蝠侠又来喽，击杀到对面的三个人，这时候我们还推不进去吗？艾瑞要推高地台超难的，他虽然技能距离真的超级远，可是就是没办法造成伤害，真的蛮可惜的。我只能变成鬼魂，然后放大绝招。唯一的好处就是你变鬼魂，想要塔杀补最后一刀的时候，可以冲进去补刀。可是有时候伤害还是会差一点点，好可惜哦！我真的觉得二技能可以让他附带一个打生命趴数的伤害，不然真的伤害太低了。因为二技能的释放距离真的非常短，而且你看释放条件这么严苛的情况下，伤害又这么低，冷却时间又不是说非常短。好吧，加油加油，我们可以的。这场真的靠我们刀锋宝贝，不然我这个拖油瓶，我真的不知道该帮队友能做什么。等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我的伤害究竟有多低。以前我都会跟大家说，来看一下我这一场的伤害究竟有多高。已经很久没有影片是来看一下我的伤害究竟有多低了。连已经被封印在
骨灰坛的普雷塔伤害可能都比我高、哦。好吧，那这个时候，哇，我们完全推不进去，要被蝙蝠侠抓掉，好可惜哦。哎呦，大绝招还是不能乱开，还是拿来逃命比较重要。在完全逆风的情况下，我玩了至少十几把。完全逆风的情况下，马加这只新英雄可能比超级士兵还要弱。在顺风的情况下，一点点的顺风的情况下，会战也是没有什么帮助。在大顺风的情况下，你有可能是成为队友的拖油瓶，因为你打不出伤害，你顶多就是哦，我放了一个一技能，有缓到对方，好冲过去开了二技能，哇，对面好可怕，我开了三技能，快逃哦，各位。然后你就逃，然后逃逃逃，哎呀，被控制住了，然后你就死在人群之中。这就是马家的会战小知识，几乎都是这样子发生的。那你有买马家吗？那如果你用完马家新的跟我一样的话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那当然，如果你有觉得马家是只神脚，不不恰恰你又在胡说八道的话，你也可以跟我分享一下你觉得马家要怎么玩，因为我在体验伺服器能遇到这只英雄真的超幸运，在体验伺服器已经是冷门英雄，在伺服器上市之前大家都说可能他很强，可是我实际上玩过体验伺服器，玩过正式伺服器，怎么玩都比不上现在的 OP 角闪天侠、啊、体验伺服器的新版刀锋都比这只伤害高太多了，要弹也弹不赢别人，要伤害伤不赢别人，所以这只英雄真的是设计的非常尴尬。你看，你爱丽丝有一个晕眩的技能，还可以边跑边放，我想缓个别人40%，我都缓不到，太不公平了，各位。好吧，谢谢这一场的队友，要不是有你们 carry， 我看我真的几乎完蛋了，我真的都是靠补刀在做事情呢。我还是非常建议马家的装备还是可以以寒冰杖做一个核心装备。好吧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按下喜欢与订阅专辑菲尼克打野的步步恰恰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伤害究竟有多高。又得到了一个端午肉粽，全场最佳，我玩了六场永远没有任何一个标志，不错耶，我有 10.6 分，其实算是蛮高，我只要觉得十分以上都非常高，谢谢刀锋，伤害68000，全队最低承受，我没有一个数值是全队最高的。好吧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，谢谢你，拜拜。